薄熙来带我和刘源掏鸟蛋。习总日记，2013年7月19日。薄熙来的案子马上就要开审了，给大家讲个我们童年时代的故事吧。记得那是1962年的春夏，我和刘源从北京实验二小放学回家的路上遇见薄熙来。薄熙来那时已经是北京第4中学的初中生。薄熙来看见我俩走上来，摸了摸我的头，对刘源说：“刘源，想玩什么？哥带你去。”刘源回答：“掏鸟蛋好不？”“行啊。”薄熙来对我说：“晋平，你先回家吧。”我心里想去，但知道薄熙来是不会带我去的，就没有吱声。刘源看看我说：“熙来哥，带晋平一起去吧。”熙来点了点头，就算是同意了。1962年的北京有很多树木，也有很多麻雀和其他鸟类。薄熙来能爬树，所以不一会就掏到几个鸟蛋。正在往另外一群树林走去的时候，忽然遭遇了一群小流氓。薄熙来不愿交出鸟蛋，对方捡起地上的树枝就劈头盖脸打将过来。几分钟暴打，小流氓抢了鸟蛋扬长而去。我和熙来都鼻青眼肿，衣服裤子也被撕破了，而刘源则毫发无损。原来是薄熙来把他压在自个儿身下，才保住刘源。刘源的姐姐刘萍萍与薄熙来同班，所以薄熙来与刘源、刘萍萍姐弟关系一直很铁。刘源与我同年，又是同学。改革开放后，又一起去从基层干部干起，红二代中属刘源与我个人关系最好。薄熙来出事之后，刘源的情绪一直很低落。最近几次见到他，欲言又止的样子。当然，从刘源的眼神中，我知道他想对我说什么。因我这总书记地位，刘源已经无法与我谈个人感情的事情了。好哥们的情感只能收藏在心里。我呢，也一样，都无法同朋友说点心里话了。甚至连与丽媛说话，也同往前大不一样。夫妻之间说话，也像开会一样，要么小心翼翼，怕说错话，要么套话官腔十足，没有温情。抽空该去找薄熙来谈谈了，在他被审判之前。薄熙来被扳倒的经过。习总日记，2013年7月20日。昨天在人民大会堂会见委内瑞拉副总统阿雷亚萨，我告诉他，中国人民怀念委内瑞拉前总统查韦斯，高度赞扬他生前为推动中委关系发展做出的杰出贡献。人民真可怜，冷不防就被代表。还好人民是一伙人，无法计较被代表的事情。我将于9月份去中亚3国访问，他们是吉尔吉斯坦、乌兹别克斯坦和土库曼斯坦。怎么后面都有斯坦2字？昨日聊了童年的事情，今天透露去年的王立军逃亡没领馆事件，结果会造成薄熙来被开除党籍和刑事拘留的缘由。去年2012年2月6日，重庆市副市长王立军突然逃入成都美国领事馆。读过福尔摩斯和狄仁杰小说的读者都能推断出，王立军可能遭受薄熙来追杀。本来薄熙来如果接受事实，也就没有今天开除党籍、被刑事起诉的事情了。可是，薄熙来第一错误是派重庆市市长黄奇帆率领重庆公安局警察浩浩荡荡开到四川省成都市地界，完全不把四川省政府放在眼里，并包围美国领事馆，扬言冲入领事馆抓人。
这种行为说轻点是撒泼，说重点就是叛乱。你薄熙来在重庆杀人放火，没人管你，你带着警察冲到四川省地盘上，你眼里还有没有党中央？若不严加管教，你薄熙来将成政法、军阀、财阀。若是有其他地方大员效仿，党中央的日子怎么过？听说薄熙来要指挥警察冲领事馆抓人，美国驻成都领事吓坏了，马上打电话去北京大使骆家辉求救。骆家辉小题大做，打电话到白宫汇报，白宫更是大题特做，打元首热线找胡锦涛告状。胡锦涛从春梦之中被唤醒，大怒，老子偶尔做个春梦，刚走点光就被硬生生打断。胡锦涛打电话给薄熙来说，薄熙来同志，希望你以国家利益为重，以国际影响为重，不要冲美国领事馆。我派国安部同志去成都把王立军市长接出来，然后再按组织原则办事，如何？不行，薄熙来那边的声音，快把胡锦涛给气疯。我可以不进去抓人，但王立军必须由我来审问。胡锦涛撂下电话，找来温家宝商议。商量好之后，胡锦涛再次打电话给薄熙来，告诉薄熙来，政治局常务委员会决定派国安部副部长为特派员来成都接王立军来北京隔离审查。薄熙来在电话那头嗯了一声，胡锦涛就把电话挂了。如果薄熙来到此为止，听从党中央的组织安排，事情也不会发展到今天开除党籍的地步。国安部副部长到达成都之后，进入美领馆，说服了王立军，准备带王立军飞北京之前，薄熙来派大批便衣，准备在机场上演接人大戏。胡锦涛接到国安部部长的电话汇报，气得差点吐血。胡连忙召集政治局常委开紧急会议。紧急会议上，第一件事情就是以九常的身份，共同命令薄熙来撤回便衣，留在重庆，听候中央进一步指示。第二件事情是共同商量决定，把薄熙来从18大政治局常委候选名单上拿下。第三个决定是等王立军来北京后，由我担任王立军事件小组长，坐镇国安部，全权审理王立军叛逃一案。如果薄熙来就此悬崖勒马，可能还不至于到今天这样的地步。过了几天，薄熙来公然违抗政治局常委会让他在重庆听候中央指示的决定，去云南昆明喂鸟，还让媒体大肆报道。这让包括我在内的九常们内心一致认为薄熙来做得太过分了。于是九常里面，除了与薄熙来交情好的我和周永康等，其他人都根据王立军的口供和王立军收集的证据，同意对薄熙来实行开除党籍的处罚。特别是政治局委员常委在重庆的行动和谈话，都受到薄熙来的监视和录音录像一事，让我也对薄熙来动了肝火。因为我为了挺薄熙来，曾于2010年12月以调研为名去了次重庆。没有想到薄熙来连我也不放过，所有的行程和谈话都被薄熙来安排的王立军偷偷录了下来。后来的事情就是开两会时，薄熙来眼泪汪汪地问苍天，就是因为他知道了自己的后果。有人说薄熙来在两会期间想搞暴动叛乱，什么年代了，谁会跟着薄熙来搞叛乱？脑子进水了。最后政治局常委会一致决定，拿薄熙来的贪污腐化为借口，把薄熙来扳倒，送进监狱。
我出于私心，全程同意支持对薄熙来的决定。其中道薄最卖力的是温家宝和李克强。温家宝恨薄熙来，是因为这个重庆市市委书记从未把他这总理放在眼里。在重庆，薄熙来自己搞一套，还搞成了重庆模式，来 PK 温家宝的中国模式。没了薄熙来的捣乱，我的任期可以轻松一些。李克强总理估计也是这个心态，在处理薄熙来事件上